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第795集的节目。我们今天大家分享泰坦回归系列的 Lost Class 的火炭。泰坦回归也走到一个比较末期的时候了，然后这个火炭的话呢，观望了一段时间，然后网上终于出现了一个蛮便宜的价位，就把它给入手。这一波其实除了锋刃之外，其他几个人物感觉就是有点兴趣缺啊。那有一些呢是部分改模，那有一些是就是看上去相似度跟过去的模具很接近。那么呢，我们今天和大家分享的这个炭火还是火炭，这个好像两种名字都有，一样会有一张人物卡，那说明书也是完全一样的材质。这个部分呢就不需要多做讲解啊，这个能力值感觉很低落啊，这是狂派的一个角色。配色的话呢，是一种不知道叫什么紫啊，葡萄紫嘛还是什么啦，什么特殊的一种紫色吧。然后如果你不知道怎么称呼这种紫色的话呢，你就说它是巴康紫。对，你如果觉得很奇怪的蓝，你就说它是巴康蓝；很奇怪的红，就说它是巴康红。在变形金刚世界里面，你觉得它很奇怪，但是你又说不出来它哪里不好看，你知道说它是巴康配色，这是一个奇怪的术语，之前没有人这样用啊，是我自己发明的。那这个紫色呢？怪归怪，可是你看久了，我说实话还挺好看。如果呢有时间的话，你愿意给它勾点墨线的话，其实这个人物还算是相当的可以。那我手上这一款一体性还算不错，这个髋关节比想象中要来的紧实一点。玩了几个小时之后，觉得还相当可以。身上的涂装的部分呢，也还过得去，银色的部分涂的都还挺 OK 的。那大腿的这一带，大腿这边跟膝盖护膝这边是有白色的一个，应该讲米白色的漆涂上去，这个地方可能会刮的，因为这漆涂的稍微有点红，把玩的时候这个地方可能稍微留意一下。那么它的一个下半身呢，跟之前的这个扳机呢是完全是同模，下半身应该不能讲下半身，应该讲两条腿是完全一样的模具，细节的部分呈现出来都是完全一样，差别只有在涂装而已，脚底板什么全部都是一致的。那两者呢，之前有人说呢是这个炭火呢是这个扳机的阉割版，可是其实我个人不会这么觉得啦，因为它其实只有两条腿一样，其他的部分呢都是不同的，光是上半身的造型变形就是不一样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我们先看一下胸口这个部分，其实火炭呢或炭火，它的胸型我觉得比较好看，因为它比较接近于真人。你看这个地方是有一个胸部的一个形状出来，然后有一个收腰收下来。但是扳机的话呢，就感觉是整个是一条是平的了，这个是感觉是有一个差别的。我觉得上半身的一个气势来看的话，其实这个炭火我觉得是比较 OK 的。手臂的一个长度来讲的话呢，感觉好像扳机略长，你可以看一下它这个轴部的一个位置，扳机似乎是略长了一点。然后呢，更重要的一点是它的一个腿部，我一直觉得扳机的腿呢其实是稍微偏瘦。那么这个炭火的话呢，它这一块，你看它裆部这一块，你看这个比较男子气概，它是垂到这边，然后它只有一点点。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它因为往下面延伸，导致于说它的腿呢，感觉它的一个下半身呢，下腿的话被缩短的一种视觉感，等于是说它因为这个裆部要往下延伸嘛，这个地方难免会吸引人注意力，就看起来的话，腿部的一个饱满度的话，好像炭火也是略胜一筹啊。在机器人的形态下，我觉得各方面，甚至于是背包，你看这个扳机是后面是一个飞机头而已，但是呢，我们这一次的炭火呢，它是整块有一个造型的，我觉得相当不错。其实这个玩具呢，当然这里是下半身跟扳机一样完全是空的。这个玩具我们从盒子里头拿出来的时候呢，第一个翻过来背面一看，比我想象中好看的非常的多。那附带是两把枪，两把枪没有任何的一个涂装，而这两把枪呢，我是这个泰坦回归系列啊，这个两把枪都是可以合并的，这个相信大家都知道，那可以合并。然后它这个拔下来的头领是可以坐在里头，这个本身是一个，这个已经不是87分的设计了，这个还可以再高一点，就是 94.87 分的一个高分。那么除了拿在手上之外呢，它其实还有另外一种玩法，就是把它给扣在这个地方两侧，而且扣上去之后呢，效果我觉得还算相当可以啊，立马有这个西克小队的感觉就出来了啊。我个人觉得扣在这里还挺好看的，而且扣的时候呢是这个长柄的这一带，用长的去插，不要用短的去插。长的去插的话呢，你看这边它还有一个凹进去，刚好可以跟这个凸呢是稍微有一个咬合的，不能说咬合，是稍微的有点接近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这个手臂的话呢，你就是稍微调整一下位置，以及呢后方的翅膀的话呢，它是可以做一个调整的，在人形下它是可以做，你可以完全把它给
打平，你也可以把它给往后面移一下。那么呢，我个人会觉得说呢，把它给放在这个肩上的话，就是做出一个就是另一种玩法吧，就有点像是天王星小队的感觉。那么人物的可动的话呢，就基本上是相当好，腰可以动，头也是一个标准的一个泰坦回归系列头的一个动法，手臂也是可以平举，额头肌360度的旋转，手肘最大转到90度，手腕只能够往内动，没有办法做一个转动了。这里髋关节这里是往前往后踢没问题，外摆内收。膝盖呢，因为变形的关系呢，可以转超过于90度，然后脚底板有一个脚前跟脚后跟是分开动的，这个脚后跟呢，稍微的把它这样立起来，人物的一个站立性的话呢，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帮助，对于 pose 的一个摆放，算是相当过得去了。那其实我并没有说很推荐你去入这个。第一，对这个角色我并没有熟悉；第二，并不是非常让人惊艳的模具，但是也不差。我相信很多人对这个模具都有兴趣，只是在观望一个这个价格的一个部分而已啦。我们来进行一个炭火的变形过程。首先的话呢，先把它的腿部变形好了。腿部的话，从这个地方这个部件把它给拉开来，这个地方拉开之后，把腿往后面打过来，然后呢，脚后跟缩进去，脚后跟可以往内打到底，然后两腿呢做一个合并，简单的合并，然后这个把它转正，脚后跟可以推到底，然后把这个脚尖的部分呢往上面推到这边它会抵住，推不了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把这个大腿这个地方斜45度，然后呢往前面折下去，变成这样，上面是整个平的就行了，这边是斜一个角度。这后半部的变形呢跟扳机是完全一样的。然后这个头顶的话忘了把它拿下来，这个呢把它拿下来之后，你会发现呢，其实这一款的一个头雕算是里头做的非常好的。它除了头盔是紫色的一个塑胶成型色之外，它的一个眼睛的部分有一个蓝色眼镜的涂装，脸的部分也有淡紫色的涂装，所以它的分色算做的很好。这一款头领的话是最近少见的一个面部有涂装的一个版本。接下来的话进行手部的变形，先把拳头给收进去之后呢，从这个地方脱臼把它给拉下来。拉下来的时候呢，后面这块翅膀会跟着下来。那么下来的你往下拉的时候呢，就顺便再把这个翅膀往上转，每往下拉一点就把翅膀往上转，转到最下方之后呢，这里有一个凸跟到的一个结合在这边，从这里把它给扣进去。那其实扣的不是非常的紧，并不能非常的紧，它只是稍微的去放进去而已。然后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凸，对应上面有一个洞，从这里一样把它给扣进去。另外一侧的变形也是完全一致的，这样放下来，放下来之后把翅膀往上推，这样子，然后这个地方扣下去，再从这个地方有一个凸跟到的一个结合，把它给盖下来。变形可以说是非常的简单，那我已经花了大概2个小时的时间，在想怎么样把这个非常简单的变形弄得比较复杂一点。然后这个盖子可以打开，然后我们的一个头领战士呢就可以做到内侧去了啊。做到内侧的时候，它里头是有一个中间有一个算是一个插孔吧，就插就是可以把这个凸呢给镶到这个中间去，把它给放下去，然后让它往后面坐下来，这样就行了。再把这个盖板给盖上。最后的一个武器的一个收纳方法呢，是插在这个地方是有一个洞的。它这个洞插进去的时候呢，你如果插这样就是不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个它这个翅膀的地方是滑下来的，所以呢你在扣的时候呢，你必须把这个地方这个缺口，就缺口这个位置是让给这个空间，你整个是从这个地方给扣下去，往中间插进去。这个是两侧等于是你就是只有一种固定的扣法，就是从这个你两侧不能交换。不过也无所谓，因为我觉得这样扣呢，这个造型我觉得一体性还算是挺好看的。那么它呢，并没有任何的下方，并没有任何的一个起落架，从这个地方看起来好像有啊，但其实是抠不下来的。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火炭从机器人到载具的一个变形过程。会想要购入这个炭火呢，90%的原因都是因为它的一个载具实在是非常的漂亮，很好看哦。前方是一个这样分叉的，然后内部呢是有一些横条直条纹吧，这个感觉好像这边就是中间会汇集能量，然后发射主炮的那一种射击游戏的那种一种战斗机的一个感觉。然后它的一个水平的这个侧翼的话是从这个地方是折下来的，其实它呼应到后方也是有一个特殊角度的一个垂直尾翼的话，就是感觉也是一个类似于 X 型的一个
机翼的一个设计，所以看起来的协调性还是相当好的。然后它这一代这个弧线也是非常的优美，然后蓝色的透明件，你可以看到这个驾驶员在里头，这应该是一台体型不是很大的轻量型的一种战斗机吧2个火炮在这边没有任何的涂装，然后底盘的话，机器人的部位收的只能算是勉勉强强算60分吧还是看得出手跟脚，但是因为部件的位置呢，手有错开位置，腿也跟身体都有离开，所以呢感觉还算在及格范围了后方的话，这一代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凸起物，这个凸起物呢，你在整个机翼看侧身的时候，这一代的确是厚了一点，但是它却是你放在桌面平稳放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点，就是在这边。那后方的一个涂装，就这一代，乳白色的这个米白色的一个涂装，让这个后方这不能算是勉强当它是推进器吧让它稍微显眼一点，这个涂装这个点缀是有加分到的。其他的一个部分的话，大概就是跟板机做个比较，给各位看一下。两者的话，大小的话，板机还是略长一点，宽度也是板机比较长。那么一个噱头的一个来讲的话，板机可能还是略胜一筹吧，它的这个造型还是比较夸张，这个更长的火炮更具有侵略性的一个造型那配色的话，因为板机的颜色比较正常一点，就是一个蓝色的涂装，这个是所谓的比较巴抗风格的一个配色，但是也不能说它难看。如果说2个要选的话，我还是会建议说，如果你能够优先选的话，板机我觉得小胜一点点，尽管人形下呢，其实火炭可能比板机再好看一点点，但是应该是说造型上，飞机的造型，我觉得两者各有所长，很难说谁优谁劣。那么在人形态下，我觉得炭火反而比板机要来的好看，但是在变形这个部分呢，板机实在是太过于精彩了，它的一些大回旋的一个变形的一个代入感，比这个非常简单的炭火来说，这个板机会再胜出蛮多的。那两者其实都各有所长吧那你要先入哪一个，这个也不好说，对不对？那就看只是一个价格的问题而已啦，好吧？那今天就跟各位一起到这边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